掉呢，床都铺好了，你知道吗？礼拜天啊，那我车子那边在晒太阳，坐着，然后就有一个阿伯这样，就开始增加调查，然后还要给我看报纸，一共我都看不错，哎，他来救我的车了，跑完了呀，对啊。你说你今天怎么爆胎的？反正就是今天我就想说干八点多起床，然后我就想说去阿伯玩一下，然后后来我就上去，然后我过了一个山洞，然后那个隔壁巷子一大堆人在招手叫我停下来，我还以为他跟我要签名，你知道吗？后来他说前面有在验那个噪音，嗯，我南宫有改，所以我就好贴心哦，所以我就停路边。然后后来他们散了之后，我就想说算了，我回去，我就往下骑。嗯，然后过了 seven 之后，我就发现我怎么骑起来怪怪的。嗯，然后我就停在路边，但那个我的轮胎慢慢就直接睡觉呢，床都铺好了，你知道吗？整个扁掉，然后会变得很重，因为你后面煤气重，然后我就拖到旁边。然后 我那时候当下我先发呆，我不知道怎么办，就我没有电话，因为是礼拜天啊，所以我就打电话给那个。斗六这边一个叫新泰老板，然后他没接，我打电话给他员工，然后他员工喂，还睡觉，怎么了？就说你可以来载车吗？这样我破累，然后他就说好，我帮你问一下我老板。哎、欸，他很好哎、欸，就是打电话给老板，然后老板就说好，然后他就从斗六发车去阿婆湾那边接。所以你是速度没有很快，所以你才会发现你的轮胎是在睡觉，啊、就在平行啊。哦，那还好。我是想，我是以为是他突然就是没有，他不会蹦，他是会消轰，所以消轰的时候你就会觉得骑起来怪怪的。我想说奇怪，你这样子你还可以骑吗？啊，你说你去哪里吃饭，然后隔壁认出你？没有，我是去吃饭，然后。我吃完饭的时候就走回去我的车子，那我的车子那边在晒太阳，然后就在人家的那个门口坐着，然后就有一个阿伯这样，然后我就跟阿伯说：“哦，这是你家吗？”阿伯讲：“嘿啊，安那坐家，他说：“无啦，我车底下破链，阿家小阿坐一下。”我说：“哦，好啊。”然后他就说：“阿弟都来。”就开始增加调查，你知道吗？嗯，他怕你聊天啊，不是他怕你去抢他家，他是聊天。嗯，然后他就跟我讲完的时候，然后他就叫我把车子牵过来他的门口，嗯，因为有遮阳，我就好，然后就去泡茶给我，然后还要给我看报纸，一共我拢看不错，我以为他拿花生出来。后来的对，然后就他们不拿报纸啊，我就说我看手机就好了。你不是说有人认出你吗？啊，那是隔壁的，那是那个阿公家隔壁，他就说，哎、欸，你哪就明显的，你是不是有你拍抖音啊呢？我讲嘿，我就是那个胡歌，然后他就进去叫他老婆说，哎、欸，嘿，王红的隔壁。